希臘神話裡，女神達芙妮為了拒絕太陽神阿波羅的追求，化身月桂樹。 她在傷心欲絕的情況下，還取她的枝條，並且賦予她永遠年輕美麗，所以她永遠年輕，永遠茂盛，永遠容光煥發。 看起來不起眼的月桂葉，有代表榮耀的名字，還有獨特的香氣。因為這香，讓一個年輕人告別都市，開始種樹。在地中海沿岸才有的月桂，因為他首度在台灣種出規模。范文新花了2年插扦、馴化、繁衍3000株月桂。庭園裡醒目的煙囪裡頭，月桂正發揮奇妙效用。 一般德國豬腳它是用煮的，我們是用蒸的情況下，它是損失的肉質會比較多，可是它能夠真正的把這種半筋半肉的感覺給它提帶出來。 拿月桂取代亞硝酸鈉浸泡的豬腳，蒸幾個小時，全等這一刻。用月桂入菜調味，酸、澀、苦味都會消失，真像神話般神奇。專注地實踐香草夢，以月桂打響名號的餐廳民宿，要繼續開發月桂更多元的用途。 大家鼓勵我，我就做出這樣子的事。對。 那朋友毋使多，朋友不用多啦。 對對對，講有路正重要啦，係啊。 談得來比較重要。 談得來最重要。 而且會給你靈感。 是，而且會給我建議，給我鼓勵。 帶著神話色彩的月桂，用在食物當中，還是個天然的調味師。而全台灣現在也只有范文新種出了成績。而這個大家稱為不像農夫的農夫，還有個遠大的夢想，他希望能夠克服氣候上的限制，讓這個地中海型的植物在台灣各地也能夠遍地開花。朋友毋使多，講有路正重要。朋友毋使多，講有路正重要。